大家好，我是徐大阳。刚才阿拉丁姐夫打电话说吴姐夫要来，说上店里边做个面条，从家了弄好的面条上我这下一下，我得去买个鸡儿，去炒个鸡，弄个鱼儿的，过来喝一杯不行吗？不很好吗？下雨天那个雨哗啦哗啦的，他们快来了，我现在赶紧去买菜。行，就这样，哇哇的，刚才头发都湿了，这又干了又成一块块的，要写明。还有大家不要忘了给我投票，该投票的投票，不要吝啬，一票也是爱，它也不是伤害啊。有票的赶紧投。我也想上那个九寨沟去看，就是非常感谢大家，非常感谢。好，我先去买菜。来了吗，这话？来了，不是，这最重了，中午喝酒，不是弄面条，咱这就是参加什么宴？这是手擀面之宴，不是感谢吴姐夫来给做面条，对，就这么意思。来，走了。主要是在大洋这边吃的比较有口味。那小熟食，来吧。哎，吴姐夫来了吗？哎，这来给你添麻烦了。哎，不麻烦。哎，这个那天在老家做个面之后，这个人说那都想尝尝，我是想尝尝，我这是我的荣幸啊，这是吧？来，今天做这面上你这里给你添麻烦。不添麻烦，不麻烦。来，走。好，来，还有骡子。大不香喽。先组织小孩儿量行吧？行，大家好。那个前段时间丁总发个视频，吴姐夫在那个丁总家吧做一个那个面吧，非常好吃，怪诱人的就是我们在私下通话的时候强烈要求吴姐夫来给我们做顿面吃。吴姐夫刚学一个手艺我们今天中午尝尝吴姐夫做的面已经来了简单再弄两个小菜喝一吃。我这属于鸡鸡。得鸡啥？这个得鸡3遍。我看这碗灌面熟，这跟大洋弄这碗和我那碗一样的。是的，就照着姐夫你那个。不是，你肯定买的早，我这买刚买了没2天。这个没有勺子。哎呦，这卤的确实。我说咱不够吃的，你这都倒满了。对。老板好吃吧？好吃，我比较喜欢。我跟你说，我一闻这个味儿要鲜明。你吃点来。我看看。哎，真好喝。要俺敬个酒吧。那个感谢吴姐夫来以后都这地方还要干以后这地方那就随时来就行了。有来电话。对，随时来就行啊。好了这个前天就接到这那个电话，说是那想品尝我做这个面，哎呀，我一听很荣幸啊。就他配的太诱人了，你看那个。说实话就是家常饭，这个等会儿呢，没尝什么味儿，多提拨意见。好了，是吧？好了，来。同时也感谢大家，今天上你这来给你添麻烦了。哪有的事？咱来喝杯。来，趁这会儿热乎劲再喝杯。来。这个今天西安这会儿就非常适合喝酒，就下雨的天气，要么喝酒，要么睡觉，这对好意境。并且感谢吴姐夫今天来给我们做一顿这个面条，过嘴瘾。只有那想吃，是不是？都其他人都好办，都好上门。感谢吧。别，先别的我事有点多了，是不是？对。也没好人。我说，我开始吧，一茶带酒吧，今天65度的，这个有可能高于65度。但不管度数怎么样，我的心情还是一样的首先非常的高兴来参加这个吴姐夫今天这个手擀面邀约节知道我们聚在一块儿，有多少微醺了一下子是吧？吃个小菜很好，这种意境，特别在徐大洋这个地方店呢，更有这种感觉，就像回到了从前。好吧，记忆的味道。对。来，我来提酒，我一茶点酒了啊。行。我这喝茶叶吧，我主要为了品味这个面，别传入。
啊，你这个都，你这是黄色的，那个人那个，那是北的，高度的，高度的，65度的。不是老板，我看你这个面不是吃完了呀？能好吃吗？确实好吃呀，我感觉啊，不开个面馆都有点可惜。要不姐夫你开个面馆吗？不行，那多少意思多少意思。那样能天天吃了哈。对呀，不生一个，不是不生一个。想吃，说大家给我打电话，我给供了，这看见哪？不行，交说我不能贴，我天天都去吃都多少钱的。很有道理。就像上单位留单时候，什么时候我钱了？啊，就这么事。我也就吃行，我也就吃。俺主要是给他捧场呀。对呀。要不咱不去吃面，他没有面馆没人都能。嗯。你这捧场，你这个光往里说不往外说。为了吴姐夫今天来这个面条，哎呀，感谢。啊，感谢感谢。让俺讲。来看视频，想品尝，那好吧，这是咱自己做，拿来，就这么简单。有的，他说他有的工程有点复杂。他头回吃这么多，你看。这什么盘底都要给配。别把盘开了哈。啊，碗底。哦，你这个面条为什么比俺那个要多呢？嗨，俺这吃第2碗了。那这面条都要给吃。说实在话，咱就说，吴姐夫，我不是比平马屁好，我就是有句说句的话哈，这面条过劲了，对吧？可以吧？那就说多少都不吃。真不好。我们好吃都没了。